前十，收拾东西直接走。我跟白青宇走了。没事，你们稍微拍这个，明天拍也可以。对，你们先赶紧收拾东西上传去拍另外一组衣服。等会儿，你装可爱的样子特别的尴尬。对啊，因为我不擅长干这种事情。出来，出来，辛苦了。这么帅气的人装可爱，有点。对啊，我问一下我，哎，我的鞋好胖啊。对了，可恭喜，下班啦！对啊，下班啦！这么早，有点早吧？今天是最早的一天，最轻松的一天。我，到处看看。反正就是去拿香水，发现了香水，就是它藏在那个保险柜里，不行，我要偷偷摸摸让别人不知道。有毒吗？没毒啊，香水而已。好土啊，香水有毒，你好土啊！确实，你终于被说了。大家在找吗？穿成这样的小偷，啥玩意儿？哎，本来大家都很开心的，一提的王毅的名字，大家都咬牙切齿。杨绛开始带节奏。没。很强烈。我怀疑你们两个严重的凡尔赛。凡尔赛。哎呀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确实是了。你们这是什么戏啊？那种还嫌他们俩，他嫌弃我。看他们俩。OK。哎，
刚才周思雨的表情出卖了。他们俩生气的时候还要露自己最好看那边。对了，对了。그리고우리멤버분들은我说，我刚刚在我们换衣服的帐篷里面搭了一个地铺。然后呢？上一秒还在发口袋，下一秒就失去了意识。这怎么回事啊？饿死了。在婚礼现场吃泡面。啊，那婚礼是吗？你看不出来吗？看不出来。没有婚礼。小黄的红酒杯。3, 2, 1，放早起，耶！明天最早，我们最早起。我们七点半。哦。我真生气。我们现在可以睡懒觉。这什么梗啊？这你都不知道。这你真的不知道。还好吗？这样拍的我很像大爷。大宝，确实大爷很隔油厂。太累了。你看看。哇，老美了。真假的？真的。你是调滤镜吗？没有。那我就躺下来，好累。急死了！气死什么？受不了了，再见。挺好看的，不行了。问一下我们那个老板，蛮丑的。对的，我觉得我今天长得很丑。怪全世界，怪这个世界上所有人。卖萌。剪掉走吗？还是你又吃不消了？没，挺好看的。感觉妆太浓了，这次看他们卖萌那种感觉。哎，
直是吃不消了，因为平时他们都是耍帅型的。对啊，特别张月明是吧？对对对。但是我还帮他拍了 photo， 让他感受一下自己什么样子。羞羞耻，你看了自己，你肯定很羞耻。啊，确实，所以我不看啊。三个小海豹，装不下去了，是。哎，你真的应该跟杨冰怡好好学学，要可爱的时候信手拈来，随便一秒钟。人家是天生的，而且跟脸有关系。啊，是。我就不是可爱的，近一点，近一点。好浓的妆啊。什么样的演技？热死了！你觉得呢？是不是尬？东西在哪呢？找找。空气，我구름이약간큰것같은데우리가바깥에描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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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描但是还挺娇气的，帮他拍，就怎么说吧。哎，那你是不是一个小时完成了？没有啊，要我也定下来。你还有 Amy 的戏份吗？啊，就这个。我是不知道，是一个书呆子。这什么剧情啊？怎么还有猛男？不知道。美女一喷香水，猛男各种到处出没。哎呦，你看人多好，还给你喷喷。哇，好辣！因为他腿晒伤了。哦，那就再喷。还行，这里好像个傻子，像哈利波特那个坏掉的那个眼镜，是吧？嗯。但不要说。你这样一喷香水，然后这么多猛男就出现了。뭔가왕이한테홀린듯이好像被你迷住了。啊啊。그렇게있을걸拙劣太拙劣了。哎，你还说我直男，你自己很直男好吗？我哪里直男了？你喷香水的时候那搓搓。那他一定要让我这样，他说你要很猥琐，你是一个丑女，然后你喷完之后突然看到了一堆男的，我自己就是电脑画饼。哎，杀青了吗？应该吧。应该杀青了。哦，哇，厉害厉害！回去啊，回家了。真好困，在下室困了。怎么？啊？Thank you. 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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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